秋季限定美景，在彰化北斗河滨公园河岸两边种植好几百棵美人树，花朵看起来类似樱花，也有秋日美人樱的称号。但先前受到凯米台风影响，花况减少3到4成，今年花期还可能提早结束。另外，台中大肚沙田路上则是一处波斯菊花海，因为靠近铁道旁边，有许多铁道迷追焦火车和花海同框的美景。台铁火车在花海之中行驶而过，这里是铁道迷追焦的私房拍照秘境，位在台中大肚沙田路。挺好啊，就是不会踩而已。我在这里拍的时候，就有好几台过去。一望无际的波斯菊花海，粉色交织白色，随风摇曳，美的就像一幅画。漫步在花海之中，十分浪漫。想捕捉花海火车同框的美景，可得把握机会出发。这可是秋天限定景致。另外，在彰化北斗的河滨公园，枝头粉红点点，沿着河岸两边数百棵的美人树繁花盛开，被美名为北斗第一胜景，同样也是季节限定的粉色河道景致。落花掉在全长 1.5 公里的人行道，像是走在粉色天然花毯上。美人树的花因为看起来跟樱花相似，有秋日美人樱的称号，放眼望去犹如置身在日本樱花河道。不过因为凯米台风影响，花况比起往年减少3到4成，花期可能会提早结束，民众要赏花得趁早。记者综合报道。